物阿爸内底是高水的小朋友，要邀请大家做伙来台中看灯，迎接农历过年。在台中的10个行政区，有13个地方，包括公园跟一些重要道路的节点，我们设置了13个灯区，各有特色。好，然后是从今天开始，到了元宵节结束以后，长达1个多月。另外，互人叫台中猎宝岛的中央公园，伫旅客服务中心边啊，阁有真趣味的石木马，要带予大家欢乐的气氛。那我们透过这样的一个旋转木马，还有这样的一个时空廊道哈，来把我们带入新年的气氛。那另外像我们在秋红谷啊，我们也有新好幸福啊，心就是我们心灵的心，那中间是一个很大的双心的标志。台中市以特色店区迎元宵，嘛陪伴大家做伙迎接好年，要邀请大家做伙来台中佚佗。Hello， 我是叶明。想要看到更多更及时的新闻内容，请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